很多艺人都说要专注事业不结婚，其实都只是一个避谈感情式的挡箭牌啦。 Sammy 郑秀文结婚也一样努力工作啊，说起来应该是结婚了才更要努力工作吧。听说郭天王郭富城也在准备人生大计了嘞。啊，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我现在他自己有讲吗？是不是他又开演唱会，他的人生大计吗？所以我就还没有确定之前，我这样吧，如果是真的就恭喜你了。 Sammy 这天举行新专辑的签名会，已经很久没近距离见歌迷了，他说以后会多办些跟歌迷见面的活动哦。也是的，因为已经有两年了。对对，尤其是我自己挺喜欢签名会的，因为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很近距离跟我的歌迷可以见见面，然后其实未必每一个歌迷平常也常常有时间去跟你见面的，那所以就趁今天这个日子，我觉得就是我跟歌迷一个很好的一次接触这样。至于已经七年没发国语专辑的 Sammy， 这次就加了很多不同的元素进去，自己看来是很满意。当然很兴奋，而且在这个国语的专辑里面，我自己也尝试了很多的不同的曲风，然后也踏出了我自己以往的那些 comfort song。 那我觉得舒服不是不好，只是太舒服久了就好像没有一点刺激，那所以在浙江的专辑里面，我就在音乐上面带给自己有一种新鲜的刺激，让自己有一些不同的曲风这样。对，就是希望在整个大碟的里面的曲风都有一个非常不一样的感觉。然后我常常觉得就算哪管不管你唱歌了多少年，还是必须要保持一种要做一些新的东西的那种心态。那这次我自己认为我应该做到吧。之前容祖儿举行了飞派台歌的演唱会，把多年来的沧海遗珠都唱一唱。 Sammy 应该也有很多好歌平常没唱到，哎，下次可以举办一个吧。如果要做这种 side track 的，我都是小型的，都是小小的场地，然后场数也一定不会多的，可能就一场两场而已，我想大概是一场吧。那所以跟他们那种形式有可能有点不一样。其实我自己我一路下来跟我公司讲的，希望 Cytra 的音乐会就是像一个歌迷的分享会，所以门票我就尽量定到非常低到一个，我就希望反正考上一个回归歌迷的一个音乐会这样。所以歌迷不用担心票价一定不会很高，而且我也真正希望，真正希望是真正是我的歌迷来看，因为如果是唱 side track， 可能不是一般没有听我的专辑的朋友，他们就会可能不晓得我的 side track 的歌曲，可能我怕他们会觉得不够投入吧。对，可惜不管是贵还是便宜，票都是被黄牛党买走了。香港报道。